主料，山药一段，萝卜20克，香菇3朵，米100，辅料，水500克。所需食材，香菇、萝卜、山药切块，放入热水煮一下，洗净大米，把焯好的山药、萝卜、香菇放入压力锅，20分钟，气自动放干净即可食用，配上妈妈的咸菜，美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